我们把人家搞完了，再去上面清仓。你这么大的鱼，你把人家清到哪里去？这么大的鱼，你把人清到哪里去？他们下班了，我们不下班，是不是嘛？你们下班这游客怎么办呀？游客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怎么办？游客是外面，你知道你的工资是从哪儿来的吗？啊？我也是这样。你知道你的工资从哪儿来的吗？你下班，你看外面这么大的鱼，像这么大雨让你们在这里躲一边。我让你永远下班，你信不信？都拍呀，发抖音，发抖音，看以后谁还来贵州，录一下视频，都录下来了。这样子的哈，我们从你不用讲这么大的鱼，你讲什么呢？大家讲不道理可以不？你得根据实际情况。你要下班，这外地来的小朋友淋得透湿。你好，这里面有避雨的，工作人员6点钟要下班，不让我们进去。下了所有的游客，然后他们这边的门要关起来，我们所有的小朋友都在外面淋雨，他的门要关起来，就是不让我们在门口避一下雨都不肯。这就是你们贵州的服务。您跟他说，只是让孩子跟老人进去避避雨，年轻的可以无所谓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都换位思考嘛，大家都不要激动，对不对？你换位思考，你到南边站试试，换个你到外边换一下呀。你只过晚下班几分钟。对呀。但是这样现在这老人和孩子怎么办？